多一点赞美人，不要吝啬，不要选人赞。我们的嘴巴多一点讲好话，多一点赞美人，运气也会更好。赞美其实是一种鼓励，是一种欣赏，也是一种给予的善意。嘴巴不喜欢讲好话，不喜欢赞美人，讲话处处得罪人的话，祸从口出。羊毫一张嘴，好运贵人永远跟随你。